女孩子最喜欢的7种甜品做法，在家实现甜品自由。第一道，喜欢吃巧克力的小可爱在哪里？今天这个不用卡箱，不用打发，甚至都不用开火的巧克力慕斯，赶紧学起来吧！把 ROC 和黄油拌匀，做成蛋糕底，再把巧克力、牛奶、吉利丁和热水搅拌至融化，淡奶油加糖放进杯子里，疯狂的摇晃99下，和巧克力牛奶混合均匀，倒进模具或者碗里，冷藏到凝固。最后撒上一层香香的可可粉，就可以开动啦！一口下去，冰冰凉凉，入口即化，真的太妙了。第二道，我告诉你啊，以后想吃蛋糕不用去外面买了，家里有电饭煲就能做，松软香甜，比蛋糕店的还好吃。做法简单零失败，新手小白也能一次成功。碗中倒入6个溜大鸡刚下的蛋，然后打散，加300克面粉，顺着太阳的方向搅拌，再倒入75克清水，快速搅拌至白色奶油状就可以了。加1勺食用油，用你的左手翻拌均匀，然后把从路边捡回来的锅中刷点油，倒入搅好的面糊，盖上盖子，按煮饭键即可。40分钟后即可出锅，奶香味扑鼻，蛋糕松松软软。做法就是这么简单，家里有老人孩子的，赶紧试试吧。第三道，只用平底锅就能搞定的云朵舒芙蕾，小白也能一次成功，松松软软，超好吃。最烦用那个蛋黄分离器了，还是直接捞方便。1勺糖，1勺玉米淀粉，混合均匀。蛋清里也是1勺糖，1勺柠檬汁。问就是记不住配方，打到一半再加1勺玉米淀粉，打发到可以立起小尖角。蛋黄液倒进蛋白霜，搅拌均匀。平底锅擦一遍黄油，挤上蛋白糊，锅里再滴上几滴水，盖上盖子，小火煎2分钟。翻面的时候一定要快准狠，一次成功。3颗鸡蛋正好能做3个，易如反掌，再反一次，多按了一下就出锅了。再淋上咸甜口的奶盖，撒上一层抹茶粉，再加几颗蓝莓装饰一下，松松软软，真的超级好吃，快试试。第四道，家里牛奶都有吧？快来一起做这个好吃的牛奶慕斯蛋糕，丝滑浓郁，入口即化，奶乎乎的，大人小孩都爱吃。锅中加2个蛋黄，1勺白糖，50克玉米淀粉，500毫升牛奶，搅拌均匀，小火熬至浓稠，倒入碗中，震荡均匀，放凉凝固，撒上熟黄豆粉，开吃吧。第五道，3元2斤的草莓倒入锅里，1大勺冰糖，煮熟后给它碾压成泥，你就得到一份好吃无添加的草莓酱。空碗里打入5个大笨蛋，60毫升纯牛奶，再倒入1包这个家用蛋糕预拌粉，一定要搅拌成奶白色，用打蛋器会更方便。倒入刷了油的盆里，震几下排出大气泡，盖上保鲜膜，水开上锅蒸30分钟，家庭版蒸蛋糕就做好了。空盆里放上切好的蛋糕片，挤上一层奶油和一层草莓酱，再撒点草莓丁。你就像我这样给它依次叠加到搪瓷盆的高度，再摆上一层草莓，最后撒上糖粉。这样一份搪瓷盆草莓蛋糕就做好了，不仅好看还非常好吃。第六道，我用烤箱就可以做牛奶芝士蛋糕，玉米淀粉45克，2个鸡蛋黄，30克白糖，400毫升纯牛奶，加1片芝士片，没有也可以不加。小火不停搅拌至粘稠，倒入碗里冷藏3到4小时，脱模切块，涂上鸡蛋液，空气炸锅200度15分钟就可以了。这个芝士牛奶蛋糕不仅好看，做法简单又好吃，口感细腻，奶香浓郁。第七道，粉粉的少女心爆棚的蜜桃雪媚娘真的太喜欢了，关键做法还非常简单，草莓切丁加白糖腌制出水分，然后倒入不粘锅中炒成草莓果酱。雪媚娘皮我用的雪媚娘预拌粉，只需要加开水和面就行。颜色我用的火龙果汁，揉成团后反复拉扯，这样做使面团更有韧性，冷藏冷冻都不会变硬。切成等份的面剂，撒上手粉，然后擀成薄片。淡奶油加糖打至9分发，面皮放入模具中，用手压个小窝，先挤上一层奶油，中间放上冷藏后的草莓果酱，再挤上一层奶油，收口捏紧，取掉多余的部分。一个漂亮的雪媚娘就做好了，好看又好吃，喜欢你也试试吧。